回首走过的这一段旅程，是那样的熟悉而又陌生。曾经彷徨过，哭过也笑过，眼前浮现着漂泊的身影，短暂而又漫长的这段人生，不知在哪个驿站我们相逢。曾经付出过，恨过也爱过，到现在留给自己的是什么？有谁能够了解人生的寂寞？谁能够打开生命的枷锁？这段人生路，有谁陪着我？谁又能把我人生的潮起潮落？谁能知道幸福是怎样的生活？谁能知道快乐是怎样的选择？谁能静下来为自己想过？我们先把番茄切成丁备用，然后再把蒸好的铁棍山药用擀面杖捣成泥，把山药泥捣入搅拌盆内，再足量加入面粉，一点一点加，不要全部倒进去，根据情况加一点水，搓成一个光滑的面团，再用手整形为长条状，便于用剪刀来剪。短暂而又漫长的这段人生，起锅热油，倒入番茄丁，用白砂糖调味，再放一点酱油，煮至番茄起沙后，加入少量的番茄酱和一碗热水，盖盖煮滚。当番茄汤汁再次煮滚时，重点来了，我们用一把干净的厨房剪刀，按自己喜欢的形状剪取面团，直接剪到汤汁里就行了，类似于北方的面疙瘩汤，但是用剪刀剪，操作方便，人人都会。翻拌均匀，等剪刀面煮熟之后，我们再加入已经炒好的鸡蛋丁，再次翻拌，然后撒上迷人的小葱花。好吃的番茄鸡蛋淮山剪刀面就做好了。你看，连我家的广东人都吃得美滋滋的。你也试一试吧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